中央公园的，这是什么燕子吗？不晓得，看你中国野燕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是很怕它跳出来，然后跳出来我一定会大尖叫。我也是。野燕哈，还是应该是野燕，但是它就是一种鸟类。不要飞出来！哎，Cindy，你很有勇气，因为你站在这里。我跟你讲，我不是跟着你跳出来，我就跟着你跑。要吃冰块。然后是中央公园的桥，我在 video， 这是从 Fifth Avenue 进来的路口，然后就是很多的雪，对，很好。爷爷，拜拜。